张本智和遭一轮游，一比三不敌法尔克出局了，吼叫一声比一声小。 WTT 澳门冠军赛展开了第二日的争夺，在一场焦点赛中，日本张本智和对决瑞典法尔克，经过四轮的较量之后，法尔克三比一击败张本智和锦旗。首局比赛法尔克可以说进入状态非常快，而张本智和却有些断电，丝毫没有团体赛中的勇猛，中局阶段被法尔克打了一波8-4，可以说是牢牢地压制住了张本智和，加上张本智和的频频失误，法尔克11-4轻松拿下。第二局两人打的可以说非常焦灼，张本智和虽然稳住了局面，但是法尔克的正手是真的很强，从三平之后法尔克持续得分，中局阶段8-5领先张本智和。面对法尔克这样的情况，张本可以说没有丝毫办法，加上一些接发球的失误，这一局法尔克以11-6拿下。第三局的张本智和可以说退无可退，这一局的他打得非常激进，不过也取得了不错的效果，中局阶段8-3领先法尔克，让张本智和没有悬念11-3轻松拿下。第四局法尔克3-1开局，在这样情况下张本智和紧急叫停回来之后，两人打得也是比较焦灼，中局阶段法尔克持续领先7-4，张本智和虽然有心追分，奈何法尔克没有给他机会，直接以11-6拿下，总比分3-1击败张本智和锦旗。而张本智和也是首轮出局遭到一轮游，